Hello，大家好，我是永恒。那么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今天呢，要跟大家唠的呢是一个三国战纪的一个楚州中原。可以看到呢，左上角路线也通过验证，难度普通。楚州中原的话呢，也就是这个风云再起的改版啊。这一期的话呢，就可以看作是一个风云再起白黄的一个速通啊。当然了，这不是我打的，这还是呢之前为大家带来那位武将张飞速通那位大神啊。你叫峰哥还是峰哥打的？他呢也是一个主播啊。这里的话呢，大家可以啊，这个搜索搜索，如果喜欢的话呢，可以去关注关注。我这怎么说呢，还是因为不是通台啊，不太方便说。那么 OK， 咱们来看今天的内容。这里呢，白黄陆地直接计时，选择了一个射箭。射箭的话呢，是可以直接秒杀这个对面的这个射手。哎，这里是跟对面换了一箭，不要紧啊。然后的话呢，这个要撞打了，他这里呢应该是会打一个六连啊，稍微把分数往上加一加，等级提升提升。这样的话呢，好处就是，哎呦，这明显是不能那啥了，这里是升级分没算好啊。这黄忠60多万有一级，然后呢五连的话呢加十加六万吧，是加8万的，然后呢这个分数没算好，不然的话呢刚才一个看到呢还能多加一个大概30万左右的分吧。选择了走一个上路没什么问题啊，风云再起的话呢这个速通上路还是要快的。这里的话呢是用这个撞打清一清兵，这里选一个炸弹应该不会用吧，果然啊这个位置用炸弹不太科学。这里呢还是六连一个失误，这里其实直接通打也就行了，不差那点分。除非的话呢是有多个六连啊，一次能打两个三个的六连，打一打还可以。这位置应该修建了，果然啊，这角度没太找好，要不然的话呢可以一炸三。金钟没建起来，这个位置呢是想打一个，哎呦可惜了，这里他是想打一个大中士啊。你看他往左呢是很明显是想打一个大中士，因为那左边的话呢有这两个枪兵，在你打一半的过程中呢小兵会过来，然后呢你这个打胖子的时候呢也会把这个兵把这个胖子推到左边。这样的话呢一个中士可以独家的分，刚才也可以看到一套连招打了150多万吧，一个八连啊，分数还是非常高的。这个位置的话呢先捡衣服，然后呢直接先杀一个兵再去打铁甲，这铁甲的话呢小兵有可能会过来，哎呦这运气有点不好啊，但是运气是真不咋地啊，这个铁甲的干扰了好几次，但是不要紧啊，影响并不大。开了个 AB， 这个位置继续往左又防住了，来个看刀 OK。之后的话呢应该会清一个兵，果然，然后再打一个九，那个兵的话呢如果能，哎这里居然选择了是一个稳妥的一个方案，没有打这个那啥，没有打这个九连，打一个八连是为了捡这个金珠，如果打九连的话呢这个金珠就捡上了。之后呢还是孙姬开场位置一个背刺没有任何的问题，打一个十连宗室，再一个 BA 十一连，升了两级很不错。等孙姬出一招刚好可以直接打，再一次撞打的十一，因为现在到了五级可以这个 A 和 A 的互接了。BA 想看到小兵没看倒，想打一个安全招并不是，最后一套直接拿下，躲一个傀儡位置，漂亮，看刀带走。这个孙姬打的是非常的顺啊，这个孙姬的话呢小兵也是异常的配合啊，让这个黄忠的话呢利用这个小兵多打了几个中士的分，同时呢也是啊没被任何干扰。前面虽然不顺的话呢这个 BOSS 把这个第一关呢直接拉到了平衡两分半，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成绩。然后呢第二关直接走上路没有任何的问题啊，速通肯定是走上路。这里呢没有选择打半林中士，而选择用这个金珠直接来了个一飞二射箭清兵啊，这个看惯了清版的话呢这里没有援军令了，前期的话呢只能靠本身，所以说的话呢较清版比呢肯定是要慢很多，版本问题这没有办法。然后这里是一个飞盘想一飞三，结果没有命中啊。这个黄忠的飞盘的话呢怎么说呢，不如什么赵云诸葛这些飞盘好用啊，不知道为什么起手这个点感觉就非常的诡异啊。比如说给大家举个例子，像我们打119那样速通呢，打到雪莱都荆州那关啊，那个一进叙述场景，三个刀兵三个弓箭手，那里的话呢别人的飞盘呢命中的数量呢都会多于黄忠啊，经常会有这个情况，不知道为什么。豹子肯定是要一起打节省时间，这里的话呢是先把非优先的打死，就打优先的一个七连，这是出招一个失误，出招失误，然后呢是追地是连续失误啊，这里的话有点可惜了。继续还有两个豹子，打一个再打一个完事儿。然后呢快捡隐身衣升级，快捡隐身衣直接进门没有问题然后呢这个版本的话呢这个跟风云再起不同的一点呢就是可以单人进毒气门，所以说呢他这里选择了捡上一个大金虾啊，大金虾的话呢一会儿可以进毒气门，毒气门里呢可以拿到一个火箭，拿到一个酒壶，这两个道具非常的关键。然后祝融令的话呢没什么大用，这里呢他选择用了这个野马分鬃，野马分鬃的话呢是一下清不了怪啊，他想用这个野马分鬃打到怪的同时再补一下，但是呢这个有利有弊，
好处呢就是能一下把怪秒杀，坏处呢就是如果你打不到这个怪的话呢，倒地就会耽误时间啊。这是呢这个好处坏处。然后这里选择用飞盘，飞盘先杀一个或者两个，然后呢用自己本身呢去补另外的一个或者两个，这个方案没有任何的问题。 OK， 这里应该是进入一清二没有问题，往前走，调了一个金珠。调这个金珠的话呢，是方便等会儿从这个毒气门里出来之后啊，然后呢这个好打这个小兵，让这个夏侯渊是第一优先。看了一眼，确保自己有大虾，往里走。那么呢直接进门没什么好说的了，往里跑。 OK， 这是呢风云再起原版所达不到的一个效果，只有这个竹中渊能达到。这里是直接拿一个酒壶，拿一个这个大剑。 OK， 走背面调一个酒，背面调大剑其实也行吧。然后呢开场金珠，哎呦优先没打到，有点可惜，不知道还是不是第一。直接往左打一个撞，不是第一了，这就坑了。他这里是太贪了，其实的话呢可以就是用金珠呢直打那个优先兵，他想呢金珠一清四，结果呢反倒是出了现在这个情况。你看啊，这个夏侯渊不是优先，导致呢刚才是打到了这个小兵身上，形成了一个断招啊，这就坑了。然后呢再打修建，哎呦这个夏侯渊呢彻底耽误时间了。这句的话呢，他这个发挥的话呢也还怎么说呢，发挥的话没有什么问题啊，只不过这个策略上实在是太贪了。然后我们来看这个位置，没有办法了，只能选择毒镖了。因为毒镖的话呢有这个既能清小兵又能晕大怪的一个效果。这个位置呢是没躲开无名火啊，然后用一个袖剑起招，火箭清兵袖剑起招没问题。这套连招打完之后，一套吃一连刚好暴击就可以杀死，确认夏侯渊在上边，一个暴击的必杀，还不错啊。虽然说呢这里是运气不好没有打死优先兵，但是呢整个这个后边的处理呢是没有任何的问题啊，果断的选择了毒镖。要不然的话呢他那个毒镖应该会留到后边清兵，这里的话呢果断选择了毒镖起手，然后呢用这个火箭清兵啊袖剑起手夏侯渊，搞定了这个夏侯渊。最后呢超必杀收夏侯渊，整体的还是不错。然后呢这个黄忠的话呢，他打速通的话呢应该会走一个下路吧，黄忠感觉下路会快一点。因为的话呢这个黄忠跟别的人物不一样，别的人物的话呢你可能这个需要去这个打左慈，可能左慈上呢会这个比较受波折，但这个黄忠打左慈呢是非常容易。这里一个火箭一清二啊，两个火箭也不错，本来站了个一清二的角度，但是运气呢比较不好，果然这里呢是走了一个下路。因为的话呢这个黄忠打左慈非常的容易啊，暴气呢一顿野马分鬃就搞定了，其他人物的话呢打左慈可能需要收一个沙漠克的援军令。然后呢这个人物呢打上路也没什么优势啊，他的攻击力呢不是那么的太高啊，不是那么的太高，所以说的话呢打起这个张辽什么的这样的怪呢是不太占优势的，因为张辽的防御很高嘛。然后另外一点就是说什么呢，这个人物呢不太需要不说不太需要，几乎就不需要这个吕蒙的援军令卡到嘴边还忘了说谁了，几乎就不需要吕蒙的援军令。因为的话呢他有夏侯渊，夏侯渊可以打这个左慈，不是可以打左慈的，夏侯渊呢可以打这个司马懿这样的话呢对这个吕蒙的援军令的需求就不大了。这个位置选择了一个暴九，这个土雷一杀四漂亮，这个土雷是真的漂亮。然后呢一个野马分鬃可惜了，不是一中二，再一个土雷想炸豹子带这个老鹰追地啊，可以追地砍的。这几个道具的运用啊非常的漂亮尤其这两个土雷这太背了还不错。我以为这个豹子躲开了之后，这里好像不需要用俩土雷吧，这个位置呢还是等这个驱动师自己走自己消失，这样的话呢就后边的这个熊老虎就不用再打了，这里驱动师呢也没有电书，就说没什么必要。这个位置呢选择了一个暴气杀黄铜时机的暴气 A 的伤害还是很高的，这里继续 A 再来一个撞一个 A 他再 A 死 OK。 应该呢还会选择一个土雷或者毒气，果然直接来个一扔四没问题，捡一个毒，这里是土雷嘛，土雷一扎二，然后射箭轻弓箭手开场的位置呢应该会选择个土雷青老虎，然后呢直接对这个梦游呢直接来一发这个连招，土雷青老虎往左连招没有任何的问题，打一套这个撞打十级的 A 看刀，别打了他这里一定要把曹彰打出来吗，这个曹彰打倒很漂亮，再打一套A 死，直接 A 啊，直接 A 就死了，有点可惜了，接了个小，开了个小必杀。刚才直接 A 的话呢，这个梦游就倒了。这个人物呢，唯一不好的一点呢，就是打这个曹彰很吃力，因为呢，他这个十级的 A 呢，打曹彰不能打第四下拳这就坑了。所以说的话呢，这个人物打曹彰会慢一些。直接起，你看他打三下 A， 然后接一看到这里的话是升级了，
这不等打了，招式累积，等着曹彰出一招，再打三下 A 看刀，再 A。但是这个人物对曹彰的伤害啊，对比这个对张辽的伤害要高太多了。所以说的话呢，即便是来打曹彰的也不亏。再一个 BA， 没有必要 BA，A 一下就可以了。这里呢是把这个卡住的兵呢引出来了，这样的话呢还会有小兵干扰。小兵还是第一优先，一旦小兵过来就断招了。哎呦，这里是撞出来一个动物书没看着，刚才那个位置呢刚好是把动物书挡住了，有点坑。A 一下也行，漂亮，漂亮的追地，把这黄宝兵整死了啊，跑路啊也是可以的。那么呢，在十分钟的时候呢，过了这个第三关啊，十分钟过了第三关，如果去打这个张辽的话呢，可能呢不会这么快啊，不会这么快。打这个傻狗倒是挺疼的，而且呢还能收一个傻狗援军令。但是呢，傻狗援军令对于苏东来讲呢，好像帮助不算那么太大啊，不如来下路来得快。这里一个莲花1500有没有？漂亮，一个莲花的1500。然后呢，这个修建先不着急捡，回来再捡也行啊。这位置呢，看扔一个莲花，然后这个时候回来捡修建多好啊！毒气清熊没有任何问题，土雷清这个水兵，漂亮。捡两个金桌，直接往前捡一个毒镖，然后呢，沙漠科登场，直接对沙漠科进行连招，老虎就不管了。这里很漂亮，这里的话呢是加了老虎，他选择了一个 AA 看到，因为呢老虎如果刚才出一个虎爪的话呢，就必然会被打回去，所以说呢选择 AA 看到呢是非常明智的。再来一套，直接把沙漠科打跑，不需要他动员军令。果然不用，无名火丢掉没有用了。这个人应该会选择一个莲花，直接呢来，他这里需要扔张利剑了吗？其实可以丢一个莲花，这个火箭三个火箭清了三个兵有点亏啊，说实话。这个位置是飞盘，这位置居然是丢了一个飞盘。哦，他这个张利剑在哪用？我不太了解啊。风云再起呢，白黄这个速通的方案呢，我不太熟啊，我几乎没玩过。然后呢，我们来看幻境，幻境呢肯定是不会破阵的，破阵没有什么用。这里是打一打分儿，别打死了，黑的是阵眼，千万不要把黑的打死。他这里呢是想打打分儿，早升一个15级啊，升15级的话呢，本身的攻击力呢还会有一些增加，千万别打黑的。哎，去撞别的兵可以。这个风云再起的破阵呢跟119不一样啊，风云再起破阵你一批不破呢，直接就啊后边就全部出了。119的话呢，无论你破不破呢，所有的兵呢都会陆续的登场。这样的话呢，不破阵啊，好处呢就是打吕布太慢了，真的是太慢了，这就是好处。哦，我知道他留莲花干啥了。莲花的话呢是留着这里清这个水兵的，他应该只剩一个莲花了。果然啊，那这没有问题啊，这里没有任何的问题。前面呢铁甲没有莲花是非常正确的，不然的话呢，这批兵你不杀出一个沙漠科，打起来非常的慢。然后呢，这批兵快点给他打死，快打死，别让他出天气啊，出天气就坑了。调一个金珠清一个这个水兵，不清一个女兵，一个金珠一清二。A 蹲打 A 漂亮，这样的话陆续登场，所有天机都没有中，直接打一个开场金珠开场，打一个蹲打吧，这里选择了一个撞打。哎，这里不用非得收 BA 啊，其实收一个战 A 也可以啊，这里对 BA 感觉有点过于执着了。再来看到升级了，必须看到取消，漂亮。这个升级的分数的计算，哎，这个精准的预读，这个预读太漂亮了。一个精准的预读呢，成功预读到陆逊呢这个起跳的位置，这里再来连不上了，这位置绝对连不上了，直接起一招。这个位置陆逊，你看这陆逊站那个位置很有意思啊，那个位置的话呢啊，你正常的很难能连到他。这个陆逊呢打的也是非常的漂亮啊，两次的道具起招，一次呢精准的预读啊，成功的拿下了这个陆逊，没怎么耽误时间。然后呢我们来看这个梦游应该是打许褚用的吧，感觉梦游应该是打许褚用的，梦游打许褚伤害是比较高的，而且呢很容易形成那个无限连。我们来看啊，这里是暴气野马分鬃，肯定是这招。果然暴气，你看野马分鬃这个伤害有时候打两下它是非常的掉血啊，如果说你想想，如果说打吕蒙能打得快吗？肯定是不可能的。所以说的话呢，这里是为什么黄总走下路啊，就是因为在这儿继续野马分鬃。索斯只要是一直扔那个符就是最快的，他这个运气还真不错啊。刚说完回来了，这个位置继续野马分鬃，然后躲一个兵，太漂亮了。这个索斯打的是非常非常的漂亮，然后呢撞的话会有个毒镖吧，这里没有给毒镖也不要紧了。然后呢应该会调一个袖剑，调一个袖剑的话呢，下关开场呢可以用袖剑清一清小兵。那么呢目前呢是一个13分50秒啊，这个速度非常可以。然后呢咱们直接往前走，他们好像是比赛的话，好像是这个黄宗22分钟就是一个满分吧，他们比赛呢会按这个时间给分数，比如说满分是100，然后呢超过多长时间呢他会这个在分数上扣多少啊，这是风云再起速通的一个比赛，他是尽量是让这个全人物啊这个平衡一点。这个位置要飞盘了，这个位置飞盘没有任何的问题啊，太漂亮了。
然后呢，这个袖剑是一打二，同时再去补伤害，打这个熊没问题。往前走，这里会用，这里如果用莲花的话，那后边那几个马的话，应该会用火箭或者野马分鬃了。我们来看后边那几个马怎么搞。这里是暴气，那后边这里暴气，后边肯定是野马分鬃了。撞打个金珠没问题，直接往前走，来吧，野马分鬃。啊，野马分鬃打马非常快，两三下一个，看见了吧？但是呢，不太好聚兵，不太好聚兵。我现在还没搞明白他的张灵剑用了吧？张灵剑其实的话呢，我觉得啊，可以早就用到那个前边给沙漠哥一结束四个铁甲的，觉得那里比较合理啊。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更合理的位置啊，因为毕竟啊，他打这个速通的话呢，肯定是比我打的要多啊，对吧？我这里的话，对于风战戟的速通呢，还是啊研究的非常的少啊。可能呢，我唯一算啊打的不错的就是这个诸葛亮风战戟的速通了啊，只能说是算打的不错，不能算打的顶尖，因为呢没有细致的研究过道具怎么分配啊，这样的话呢会差很多。然后这里继续，这两个胖子杀的有点慢了，说实话，其实可以直接丢个金珠那个位置，应该是在这里张灵剑了吗？没必要吧，这里是个位置非常好金珠啊，哎，用这个火箭也是一样的啊。这个位置的话呢，小兵都是站成一排，金珠加这个火箭呢，哪个都行，是在这里张灵剑啊，他是想在这里张灵剑，保证驱逐第一，应该是这样吧？拆车张灵剑，果然啊，他这里呢是要保证一个驱逐的第一，也没问题。这想法也是可以的，然后直接换梦幽，开场是必中的 A 撞 A 叉，漂亮。然后呢，这里快跑啊！哎呦，这里是真敢干啊！一个千千 A 呢，直接打中后边的兵，这里就是看运气了，直接撞。这里是多用点撞的技能，让这个啊咱们的这个雷神锤也能同时的出现。然后选择毒一下再梦幽吧，稳一点。哎，对，毒一下再梦幽。哎，这里没有选择梦幽了，选择直接是撞雷神锤。那么呢，再有两下，再有一下。雷神锤出现，减伤换梦幽，不换梦幽了吗？啊，不换了，选择呢黄宗稳扎稳打，这是先打一套不倒地，然后呢金珠起直接拿下，可以。其实呢再换梦幽也可以啊，再换梦幽如果是啊给一个毒，然后呢再换一个梦幽啊去打一套撞打叉啊，然后呢再打 A 叉也是可以的。那么呢这里呢来看这个黄盖啊，黄盖的话呢应该就是啊就黄宗本人啊慢慢的揍他们了。别的好说的了，他还留了一发火箭，应该会在这里用火箭。这里呢，铁甲很集中，最后一发火箭，可惜了，没有这一清四啊，那这里就有点坑了，丢了个金珠吗？没太看清，捡一个袖剑，黄盖登场，直接打一套撞，这样的话能出一个毒气，升到了十五级，这等级非常的关键啊。十五级的话呢，攻击力呢有一个小幅度的增加。这里呢是开一个必杀，在清铁甲的同时呢打倒黄盖，先清一个铁甲，这里不管了，直接看运气。这必须得看运气，速通了。这里的那就是铁甲，你要是怎么说呢？打我你是狗啊！这里只能这样了，打我你是狗系列。A 三下一个撞打，这里其实可以 A 三下一个看招再接一个 A 啊，这撞打有点轻啊。虽然说是撞出了毒气筒，但是伤害有点低了。后边呢也是可以再撞毒气筒的。这里选择了一个最高伤害的蹲连，打一个 BA 拖一个半瓶，小吕布打倒，拖一个半瓶没有任何的问题，再打一个蹲连。这里选择一个战，选择一个撞打。然后呢把小吕布射倒 ,OK, 那黄盖半瓶死了，再见。17分钟50秒结束了这个黄盖，拖一个屏幕让小兵快点离场。哎，任何细节做的都非常到位啊，我不愧是顶尖选手。然后呢下一关的话呢毫无疑问呢是开场的督标一杀四，然后呢走电道去打魏延。我们来看一下。三国归一统18分钟，最后一关呢不知道四分半能不能打完啊？四分钟可能是够呛了，22分钟以内应该是没戏了，四分半感觉应该差不多，应该会在一个22分钟10秒到20秒之间吧，啊，大概这样吧。这里是飞盘反丢，其实这里不应该丢飞盘，这个飞盘丢完了之后呢反倒是慢了，因为这个飞盘在空中转圈的过程中呢，黄宗已经可以打死两个兵了，那样的话呢就会快速这个铁甲，这个角度修建漂亮。然后呢这个位置呢是丢一个什么，应该丢个啊，果然这个飞盘的话你看这个黄宗的飞盘起手是不是感觉有点绿坑，但呢这六个兵呢还都是飞盘一下能打死的兵，所以说的话呢不丢飞盘这里还感觉有点可惜。这个位置呢莲花没什么好说的了，莲花一杀五，其中包括三个铁甲，非常的漂亮。毒气一杀四，可以的。之后拖一个屏幕往前走，直接见魏延，开场应该直接打吧，他就选择了毒，求一个稳撞，这里一定要撞，因为的话呢这个位置撞完魏延之后呢会拿到一个毒气筒。
金珠旗没有问题，因为这个魏延防御啊，大家也都懂啊，魏延防御太恐怖了，所以说的话呢，金珠旗 A 一下收完四一，这个很关键。修剑起，哎，这里是直接找到了魏延的一个破绽，非常漂亮。看刀 B A， 哎呦，他这里想法非常好啊，可惜他没有实现。他想的就是呢 B A 往前打，然后往右甩去捡毒气筒，用毒气筒压一个起身，这是他的想法。可惜啊，这个 B A 没打到，想法是非常的好。再来蹲打，看刀收个 A B， 收个 A B 应该就死了。收一个蹲 A 接一个追力也是可以的。这里呢是没有 不需要那个酒碗啊，没有用，有这个酒壶就足够了。虽然身上呢有这个大西压啊，但是呢这个酒碗是不需要拿下的。然后呢二十分钟呢来到了这个最后一个画面，两分钟一分钟一个 boss， 似乎是差不多。金毒镖仨，毒气四个，没有问题。调一个袖剑吧，这次选择用金珠也行，包含两个铁甲。然后呢后边的铁甲呢他应该会用这个超必杀了啊，用这个李广射狗。我们继续，这个位置呢是走一个飞盘或者修剑都可以啊，选择了飞盘也不错，一中三。然后呢这里李广射狗没有任何问题，走有没有一杀四，这太背了吧，绕后了，这点子是真不咋地啊。然后呢等气刀消失到前面再爆一个酒，对，这样的话呢好处就是说呢有这个超必杀李广射狗。哎呦他不卡兵吗？啊，对，他要用这个夏侯渊啊，不用卡兵，卡兵没什么意义了。最后再开一个必杀吗？果然啊，又开了必杀。这样的话呢，直接换夏侯渊开场，换开场打一个开场下上拳必中，然后呢猜招猜他往上再来个下上拳，哎呦，猜歪了，这下防御真背啊，运气不太好。再来个前剑拳没打到，下上拳漂亮，然后前剑拳扫兵走位，夏侯渊走位下上拳。哎呦慢了，有点可惜，前前 A 没打到。这个夏侯渊的话呢说实话呢用的已经非常的不错了，唯一的就是这个第二次的这个猜招啊，猜这个司马懿的这个上下猜到了之后呢没有打对位置啊，就那一下有点可惜了，剩下的话呢一点问题都没有啊。再就是看运气了，因为这风云再起的援军令有点坑啊，风云再起的援军令呢是你只要挨打受攻击他就会退场啊，这是在后续版本呢有了一个改良啊，但是在风云再起的话呢这个援军令呢就是这么坑啊。那这个最后呢毫无疑问这个三十秒呢肯定是打不死曹操了，那看来这里这个二十二分钟二十秒左右应该也是打不完了。本来的话呢这个夏侯渊打司马懿呢四到五次的下上拳就拿下了，但是呢这里出现了点小意外，没有选择毒镖开场。哎，他这个选择有点让我摸不着头脑啊，其实可以毒镖开场，毒镖开场二十级了，二十级的话呢攻击力是达到了最高，但是呢只剩最后一个 boss 了。这里呢继续这个毒剑起啊，不是这个毒剑起，修剑起，再扔个衣服，没有道具了，没有取着道具了。我们来看啊，这里是只能是看运气了，看运气直接 A 曹操别防。哎，这里是打了个破防，好漂亮，漂亮的破防，打个蹲 A 扔个衣服，最后一个衣服别防，防你是狗，防你是狗，好，没防。再打一套，看刀，看刀，最后一套。棉花扔了是干什么呢？哎 ，OK， 打死，看刀 ，BA， 再见。22分39秒，还不错，这个成绩呢已经是非常的不错了。前面的话呢有点运气不好，然后呢有点这个小失误啊，但是呢这个成绩真的是非常非常快了。那么好吧啊，这里的话呢一场这个风云再起啊，白黄宗的一个速通呢也就给大家带到这儿了。然后呢我是本期的解说永恒，也是呢感谢啊这个表演的大神，我叫风啊，你叫风哥啊，感谢大神这个精彩的演出啊。如果大家喜欢他的操作呢还是可以啊，是不是去这个关注关注他。那么呢伴随着这个最后的这个结束画面呢，咱们今天的这个啊黄宗的一个速通呢也就给大家带到这儿了。我是本期的解说永恒，如果大家喜欢我做的视频呢，希望大家呢可以帮我点一点关注转发还有赞。那么呢咱们今天的视频到此为止，明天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拜拜。